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晨晨妈。今天呢，来跟大家分享这三款杯套的购法。这个杯套呢，我觉得在生活当中呢，它的作用呢还是挺大的。并且呢，这三款杯套呢，它的勾法呢也比较简单，看起来呢好像不一样，但其实呢，它这个勾法呢都是一样的啊，所以呢，它比较适合我们的新手朋友。那另外就是它用到的线，这种针线棉啊，我觉得也非常适合我们新手呢拿来练练手，因为呢，它就是这样一股嘛，非常好勾啊，非常好勾。这三款杯套呢，都只要一团线啊，一团线呢还会有点这个多余啊，一团线就够了。这三款杯套呢，我这里呢现在呢，给大家这个先简单的介绍一下啊。那我先从这个底部开始讲起。三款杯套呢，它的底部呢全部都是勾的，三圈呢都是长针。哦，那我试了一下，一般的杯子呢，它都能够套得下。就是一般的在就是这个杯子的底部，它的直径呢在7厘米以内的哦，这个杯子呢，我们这个杯套呢，它都能够套得下。那如果是大家呢想勾那种给那种特别大的杯子来勾这个杯套的话，那我们这个底部呢，你三圈不够呢，你就勾四圈，那你就要这个多勾一圈。啊、哦，那如果说我们的朋友呢，他的这个在勾的时候，你三圈呢又不够，四圈呢又感觉这个太大了一些，那你怎么办呢？你就把第四圈呢改为这个短针，勾短针，你就不要勾这个长针啊、哦。那待会呢，我们还会具体的讲到。好，这是底部。那现在呢，来说一下这个主体，这个杯身部分。这三款杯套呢，底下呢全部勾的呢都是短针，只不过圈数不同啊，这个呢多勾了几圈而已，全部都是短针。那么这个花样部分是怎么勾呢？这个中间呢我勾的是这个长针，隔一针勾一针长针啊，那它就会形成这种镂空的花样啊。好，然后呢这款杯套呢，勾了一圈长针之后呢，中间勾了一圈短针，再是一圈长针。一圈短针啊，这样一直往上勾的啊。那这款杯套呢，其实勾法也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呢是中间的这个短针呢，我勾了三圈，中间勾了三圈，其他地方呢都跟它呢是一样的啊，也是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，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啊，是这样来勾的。这款杯套呢，其实也是一样啊，它的勾法呢是勾了一圈长针，两圈短针。一圈的长针，两圈的短针啊，所以其实呢，它们勾法都是一样的，只是呢中间间隔的这个短针的圈数不同而已啊，这是主体部分。那这里呢，花边，我这三款杯套呢，花边呢，我采用了三种花边形式，这个呢是扇形的花边，就是在一针里面勾5个长针。啊，待会呢我们会具体讲到。啊，这款呢是勾的是狗牙针，这个狗牙针呢在我的第二集那个西瓜杯垫里面介绍过啊。那这款呢就是上面没有花边，勾完了短针就可以了。然后呢换一种颜色的线，用辫子针呢勾了一根带子啊，然后穿到这个镂空里面啊，进了这样一个蝴蝶结啊，也挺好看的。这是花边，然后呢就是带子。三款杯套呢，它的带子勾法呢也不相同啊。这个呢是在旁边提的，那这两款呢是中间这样可以提上来的啊。那我们姐妹们呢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啊，根据自己的喜欢选择一个呢你自己这个喜欢的来勾啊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分享这三款杯套的勾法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需要哪些工具。这个工具呢都是平常基本的呢。钩针呢用的是3.5的剪刀、缝合针，新手朋友呢需要用到这个记号扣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就来开始学习。用的呢是这种针线棉啊，一团就够了。好，我们先从这个底部开始，它采用的呢是环形起针的方法啊，在食指上。绕一圈，好，然后钩针呢伸进这个大洞。好，我们呢第一圈勾的是12个长针，
所以我们先要立三个辫子针，一、二、三。好，那长针的起立针呢是应该算作一针的，所以呢我们还要勾11个长针，在这个大洞里面啊，都是在这个大洞里。好，长针的勾法，钩针绕线一圈，穿过大洞，把线勾出来。钩针上呢有三个线圈。好，我们先带过前面两个线圈，再带过两个线圈，这个呢就是长针的勾法。那我们的新手朋友呢，要记得在这里呢系上记号扣，这个呢是我们待会呢这个引拔的位置。好，已经两个了。三个，四，五，六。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。好，我们可以数一下。没错，12针。好，勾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线圈把它抽紧，拉到这中间的没有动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引拔结束，第一圈就在记号扣的位置引拔结束。引拔针的勾法，那就是呢，钩针穿过针目呢，勾出线，直接带过后面线圈啊，这就是第一圈，我们勾了12个长针。好，现在开始第二圈，第二圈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加针了，那就是每一针里面勾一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说每一针里面勾两个长针，那么这样一圈下来呢，应该有24个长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勾法，首先立三个辫子针，好。然后呢，在我们立起立针的这个洞里面，在立起立针的这个洞里面，穿过两个辫子啊，我们都是穿过两个辫子，勾长针，要勾两个长针，还是在这个洞里面，还要勾一个。好，那这样呢，就勾了一个长针加针了。哦，这就是长针加针。好，接下来下一针也是这样呢，勾一个长针加针。再下一针呢，还是一样的，长针加针。好，那我们呢，就是用这种方法呢，每一针里面呢都勾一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每一针里面勾两个长针啊。那大家呢，我按照这种方法呢，一直把这一圈勾完，勾到后面呢，我再来呢跟大家讲啊，这后面呢怎么引拔结束。好，我的第二圈呢，我已经勾到最后了，那大家可以数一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8、9、10、11，只有呢11组，还差一组。那还差一组，我们勾在哪里呢？一开始呢，我们这里不是立了一个起立针吗？那现在我们就在起立针后面的这一针里面再勾一个长针。好，那这样呢，它跟我们的起立针呢就也组成了一组，这样呢就有了12组了啊，有了12组。好，我们的新手朋友呢，那现在我们要引拔啊，引拔就在第一个长针里面。我们的新手朋友一定要记得系上记号扣啊，因为我已经勾习惯了啊，所以呢啊，会忘记啊。那我们新手朋友呢，要在这里系上，就是我们的第一个长针对应的辫子针里面。好，勾引拔针。
好，这样呢，我们的第二圈呢就也勾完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勾第三圈。那第三圈呢，仍然勾的是长针，那它呢也还是要加针的。它的加针规律呢是隔一针加一针。好，看一下具体怎么勾。首先立三个辫子，然后呢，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呢，勾一个长针加针。好，我们一定要记得，新手朋友啊，一定要记得在第一个长针对应的辫子针里面，看到吗？第一个长针对应的辫子针里面做上记号。这个呢，待会我们就在这里引拔。好，已经一个了，那还是在这个洞里面呢，还要勾一个。好，那这样呢就叫做隔一针加一针，因为这个长针的起立针呢，它是要算作一针的啊。好，大家呢再看一次，我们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一个正常的长针，再下一个针目呢勾一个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呢要勾两个长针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这样呢就完成了第二次了，一个正常的长针，一个长针加针，这个呢就是第三圈的规律，隔一针加一针。好，大家呢再看一次，先勾一个正常的长针，再勾一个长针加针。好，这样呢完成了第三次了。那我们这一圈呢要完成多少次呢？12次，一圈下来呢就有36针啊。大家呢以这种规律呢把我们的第三圈勾完，勾到后面呢我们再来看怎么结束。好，我的第三圈呢已经勾完了啊，大家可以数一下呢，一共呢是12组36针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在记号扣的位置引拔结束。那我们这个杯底呢杯套的底部呢就勾完了。那刚才我说呢，如果大家呢要勾那种比较大的杯套的话，那我们就勾4圈长针啊。那么第四圈怎么勾呢？我们就隔两针加一针啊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首先我们立一个起立针，三个辫子，好，然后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呢勾一个长针，好。那这就已经是两个长针了，然后呢下一针里面勾长针加针，勾长针加针。好，这样呢就算作一组啊，也就是呢我们第四圈的规律呢是先勾两个正常的长针，一个两个，两个正常的长针，然后再勾一个长针加针啊。那这一圈下来呢应该呢有48个长针啊。如果呢我们姐妹要勾大的杯套的话，那你就这样来勾。那如果说呢你三圈呢又显得这个小了，四圈长针呢又显得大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把第四圈长针呢改为勾短针。那加针规律呢跟这个也是一样的，也是呢隔两针加一针，也是隔两针加一针。好，怎么勾呢？我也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好，我们首先呢要像这样，因为是短针嘛，所以我们先要立一个辫子。好，然后呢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呢勾一个短针，下一针呢也是一个短针，那再下一针呢我们就要加针，勾两个短针。哦，它的加针规律呢也是这样的，先勾两个正常的短针，再勾一个短针加针。哦，那如果大家呢要勾这个短针的话，第四圈呢你呢也这样勾，那一圈下来呢应该是呢这个48个短针。哦，好，这是呢这个杯套的这个底部啊，我们就讲到这里了。现在呢我们来开始讲一下这个杯套的主体部分啊，也就是杯身。好，我们这个杯身呢全部呢底下呢都是勾短针啊，所以我们回到这个起始的地方，就是刚才引拔好的啊，刚才引拔好的。好，勾短针呢先要立一个起立针，然后呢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呢勾一个短针。好，下一针呢也是一个短针，
那呢就这样不加不减的往上勾啊，一共呢是36个短针啊。那这是我们背身的第一圈啊，就是这样来勾的，不加不减，每一针里面勾一个短针啊。好，大家呢就这样勾，勾到后面呢我再来讲啊，这里有个地方呢要注意一下。好，那第一圈呢我已经勾到最后了啊，那勾到最后一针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数一下啊，我们呢只有35个短针啊，只有35个。那最后一个短针我们勾在哪里呢？我们就勾在这个大家来看一下，这个呢是我们的第一个短针啊，我们的新手朋友啊，刚才呢应该在这里桌上记好的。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短针，好，第一个短针后面呢有一个这个起立针，起立针后面呢有一个引拔针，引拔带出来的这一针，哦，好，大家再看一次，记号扣的位置呢是我们的第一个短针，短针后面呢是我们的起立针，短针后面是我们的起立针，起立针后面呢有一个引拔带出来的一针，那正常的呢这个呢是不算着我们的这个针数里面的，但是这里呢因为少了一针，所以我们最后一个短针在这里勾。好，我们在引拔的这一针里面勾最后一个短针，然后呢在记号扣的位置，也就是第一个短针的地方啊，勾引拔针。好，这样呢，背身的第一圈呢就完成了啊，36个短针。好，第二圈呢也是一样的，先立一个起立针，然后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呢勾一个短针。好，我们的新手朋友呢可以记上记号扣。那像我们已经勾了很久很多次了，太熟练了啊，所以总是会忘记。然后下一针也是一个短针，每一针里面都是一个短针啊，同样呢是36个短针啊，同样是36个短针。那么这一圈勾下来呢啊，勾到最后一针的时候啊，那我们就已经有了36个短针了，就不用像刚才一样在这个引拔的地方还要勾一针了，就不用这样了啊。我们就这样一直勾，勾到最后一针，这个是我们的最后一针。勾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引拔结束了啊。好，大家呢就这样勾，勾到这里呢，我再来跟大家讲一下。好，我的第二圈呢已经勾到最后了啊，我们可以呢数一下，刚好呢是36个短针。好，所以呢我们这里不用再勾了，而是直接在记号扣的位置引拔结束。好，这就是背身的第二圈。那我们呢就以这种方式呢，一直呢不加不减的往上勾，把底下的这几圈短针呢把它勾完啊。那我这个呢勾了六圈，底下勾了六圈短针。这个也是六圈，这个呢勾了七圈啊，大家可以勾像这样的勾6到7圈短针啊，勾到这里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勾这个镂空花样了。好，那这里呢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就不给大家呢勾那么多了，我就呢只勾两圈了啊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开始学习这个镂空花样。好，这个镂空呢，我们勾的是长针，所以我们首先立三个辫子针。好，我们在第三个辫子针里做上记号，看到吗？在我们的第三个辫子针里面做上记号。好，因为它是隔一针勾一个长针，所以我们还要勾一个辫子，也就是呢，我们一开始要勾四个辫子，大家看到吗？要勾四个辫子，然后在第三个辫子里面做上记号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勾长针了，我们要隔一针。这个是我们勾起立针的地方，我们隔掉这一针，空掉这一针，在这一针里面勾长针。好，大家看，就是这样来勾的，中间呢隔了一针。好，勾完了长针之后呢，我们一定要记得勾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呢又隔一针，看到吗？把这一针呢空掉，在这一针里面勾长针。好，这样呢就会形成这种花样了。好，然后又是一个辫子，底下呢又空一针，勾一个长针。好，又是一个辫子，隔一针呢，勾长针，然后呢又隔一针，勾长针啊。那我们这个花样的第一圈
这个镂空花样呢就是这样来勾的啊。大家一定要记得，勾完长针之后，一定要勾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底下呢空一针，勾长针，啊，就是这样来勾的。好，大家呢就以这种方法呢，把我们的这一圈勾完，勾到最后，我再来教大家该怎么勾。好，我的这个第一圈的镂空花样呢，已经勾到最后了啊，最后一个长针。好，我们呢再勾一个辫子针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隔一针刚好呢就到了这个一开始立起立针的地方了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就在啊、这个立起立针的这个地方呢来引拔结束。那这个时候引拔结束呢，为了美观啊，因为如果我们这样子挑起半个辫子的话，那这里呢就会形成一个很大的洞啊。我们呢是要挑起两个辫子，两个辫子这样来挑的，大家看到。是这样来挑的啊，那我们是这样，不是这样直接在这个大洞啊，因为我试过，直接在这个大洞呢，待会勾那个短针呢不好勾啊，所以我们是第三个辫子针挑过两个辫子啊，这样来的，看到吗？好，我们把记号扣呢取下来。好，我们呢在第三个辫子里面。穿过两个，在第三个辫子针里面穿过它的两个辫子，好，引拔结束，我们的第一圈的镂空花样。好，大家看，这样呢就会好看一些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勾完了一圈的镂空花，一圈的长针之后，我们要勾一圈短针。好，短针呢就是立一个起立针，然后呢在立起立针的这个大洞里面呢勾这个洞里面呢。勾一个短针，好，我们呢新手朋友记上记号，好，然后呢我们下一个短针呢就直接在这个大洞里面，下一个短针直接在大洞里勾，好，然后呢又到下一针了，就到了这个长针对应的这一针里面，我们就在长针对应的这个辫子针里面勾短针，好，然后下一针又直接在大洞里面勾。又在长针对应的辫子针里面勾，又是在大洞里勾。好，我们就是这样呢，啊，不断重复，每一针里面都勾一个短针。那这一圈下来呢，还是有36个短针啊，它仍然呢是有36个短针。那大家呢就以这种方法，把我们的第二圈啊花样的第二圈呢把它勾完，勾到后面呢我再来讲啊怎么结束。好，我已经呢勾到最后了啊，勾到最后这个大洞呢，那我们这样数一下呢，刚好是36个短针啊，所以现在我们就直接在记号扣的位置呢引拔结束。好，这是这个花样啊，我们就是这样来勾的。好，那大家看呢，我们这一款杯套呢，它就是这样的不断的重复啊，一圈长针。一圈短针，然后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啊，这样不断的重复啊。然后这一款呢，啊，底下呢，啊，底下这个部分呢，跟这里呢是一样的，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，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啊。然后呢，勾到这里呢，我再来讲啊。好，然后这款杯套呢，它是勾了一圈长针，然后中间呢勾两圈短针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。好，我们这里呢，勾到这里之后，我们已经勾了一圈短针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立一个辫子呢，像刚才一样的，再这样勾一圈的短针，36个短针，每一针里面勾一个短针，这一圈下来也是36个短针啊，也就是呢，我们勾了一圈的长针镂空花样之后呢，我们勾两圈的短针，两圈的短针，那就会形成了我这一款杯套的这个花样。啊，就会形成这个花样，啊，好，那这里呢，时间关系呢，我就这个给大家呢再演示这个两圈啊，两圈的这个主体部分。好，那我们呢就是这样啊，这一圈把它勾完，每一针里面勾一个短针，一共呢是36个短针啊，大家呢把它勾完。好，我这一圈呢已经勾到最后了啊。好，我们又是呢在第一个短针对应的辫子针里面
啊，我们的新手朋友呢，要记得记记号扣，在这里呢，勾引拔针结束我们的第二圈，啊，那呢，这个花样呢，就是我的这一款啊，这款杯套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再来跟大家演示一下这个长针这个镂空花样啊，怎么勾？好，那我们这样勾了两圈或者一圈短针之后啊，像这样勾完了一圈短针，或者像这样的勾完了两圈短针之后呢，我们要继续这样勾这个长针。好，怎么勾呢？三个辫子针，四个辫子针，啊，也是一样的，四个辫子针，我们在第三个辫子针里面做记号。好，看到吗？也是要勾四个辫子针，在第三个辫子针里面做上记号。好，然后呢，隔一针，中间空一针，在下一针里勾一个长针。好，然后又是勾一个辫子，空一针，在下一针里勾一个长针。啊，它跟第一圈的镂空花样呢是一样的勾法啊。大家再看，我们一定要勾一个辫子。然后呢，中间空一针，在这一针里面勾一个长针。好，然后又是一个辫子，空一针，在下一针里勾一个长针。啊，那就是呢，这样不断的重复啊，把这一圈的花样呢，把它勾完，这一圈的长针把它勾完。好，我这里呢也已经勾到最后一个长针了。好，我们还要勾一个辫子针。那现在呢又要引拔结束。引拔呢跟刚才的方法呢是一样的啊，在我们这个记记号的这个位置，也就是第三个辫子针里面，我们又像刚才一样挑过。如果大家不好挑，你可以把这一针呢拉得长一点啊。好，也是穿过第三个辫子针的两个辫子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也是这样呢，穿过两个辫子，好，把这个线呢又拉紧。我们勾引拔针，好，这样呢又结束了这个一圈的镂空花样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又像刚才一样啊，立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在立起立针的这个地方呢，勾一个短针。又在这里呢勾一个短针，好，然后又是大洞里面勾一个短针，长针对应的辫子针里呢勾一个短针，大洞里一个短针，啊，又跟刚才呢是一样的，这一圈呢每一针都是勾一个短针，一圈下来呢也是36个辫子针，啊，那我们呢又像刚才一样啊，把这一圈短针把它勾完啊，或者把这一圈的短针勾完之后呢，那就是这个杯子的它的花样。那勾完了一圈短针之后呢，又像刚才一样勾一圈的长针啊，立四个辫子针啊，这样呢隔一针勾一个长针，最后呢又在第三个辫子针里面引拔，好，然后又是一圈短针，一圈长针啊。那这是呢，这一款的杯套的这个花样主体啊，就是这样来勾的。好，那这一款呢，就是我们勾到这里之后呢，勾到一圈之后，再勾一呃，勾了一圈短针之后呢，我们再勾一圈短针，像这样，像刚才这里这样啊，勾两圈短针，然后呢又勾一圈的长针的镂空花样，又勾两圈的短针，再勾一圈长针的镂空花样。啊，那呢就会形成这一款杯套啊，这款杯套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来讲一下这款杯套。这款杯套呢，其实也简单啊，底下呢这个勾法跟这个是一样的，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，一圈长针，一圈短针，一圈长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勾三圈短针，看到吗？三圈短针，勾了三圈短针之后，我们又像刚才一样勾一圈的长针。又是一圈短针，一圈长针，一圈的短针，一圈的长针啊。好，那就会形成这种花样啊。好，这是呢这三款杯套啊，它的主体部分啊，也就是花样部分呢，我就这样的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那其实呢，它们的勾法呢，在本质上呢都是一样的啊，都是一样的。
好，大家呢就按照这种方法选择一个呢自己喜欢的来勾，把这个花样的主体部分呢把它勾完啊。好，那因为这个时间关系呢，这个花样的主体部分呢，我就只给大家啊勾这么一勾这么一些啊勾这么一些。好，那大家呢，那这里来看啊，那我们这一款杯套呢，这个花样部分呢，你勾完了之后。啊，那像这样呢，勾完了之后呢，那我们就要开始勾这个花边，看到吗？我们勾了一圈，最上面勾了一圈长针，然后勾一圈短针，好，然后我们就勾花样。好，那这一款呢，这一款杯套呢，我们这里呢勾了两圈的短针，再勾一圈的长针，再勾两圈的短针，好，我们就可以停下来了啊，就可以停下来，上面的花样呢就不用勾了。好，那这款杯套呢？这里长针勾完了一圈之后呢，我们还勾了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呢又勾了五圈的这个短针，然后我们就勾这个花样啊。好，这是呢这个主体啊。好，那这里呢主体部分呢，我就只勾这一些啊。那现在呢给大家这个讲一下这个花边啊，花边怎么勾？好，先来讲这个狗牙边，好。先立一个辫子，然后我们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呢，勾一个短针。好，我们新手朋友呢，在这里系上记号扣。好，再勾一个短针，再勾一个短针。好，也就是勾完了三个短针之后，我们勾三个辫子针，一、二、三。好，勾完了三个辫子针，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勾这个狗牙的花边。好，现在我们怎么勾呢？接下来我们的钩针呢是从这里，也就是第三个短针啊，我们从这半个辫子这样穿，好，然后呢再穿到这里面，这样来勾的。哦，接下来我们的钩针呢就是这样来穿啊，穿过去，然后勾引拔针。好，大家再看一次。勾了三个辫子针之后，好，接下来我们钩针从第三个短针啊，在外面的这半个辫子里面穿过，然后再穿到这里面，好，三个短针，我们穿过这里，再穿过这里，好，勾引拔针，好，看到吗？是这样的，好，然后。又是三个短针，好，勾到三个短针之后呢，好，又像刚才一样，三个辫子，好，然后呢，又是从这里穿到这里，勾引拔针，好，然后呢，又是三个辫子。又是三个短针啊，说错了，不好意思，又是三个短针，然后呢，又是三个辫子，然后呢，又是这样来勾引拔针，好，接下来呢，又是三个短针，那我们这个狗牙的花边呢，它就是这样来勾的，大家看到吗？啊，那大家呢，就以这种方法呢，一直勾。勾到后面呢，啊，我再来跟大家讲呢，怎么引拔结束。好，这个花边呢，我已经勾到最后了，啊，好，这里呢已经有了三个短针了，所以我们还要勾三个辫子。好，然后呢又是这样呢来勾引拔针。好，勾完了引拔针之后呢，那现在我们就直接在这个。记号扣的位置，在这个记号扣的位置呢，引拔结束。好，这个狗牙花边呢，我们就勾好了。好，勾完了这个花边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勾这个带子了啊，勾我们这一款杯套的这个带子。好，这个带子呢，我们是怎么勾呢？直接勾辫子针。好，就这样一直勾。
大家如果喜欢这个带子长一点的，你就这个多勾几个辫子针啊；喜欢短一点的，你就少勾几个啊。好，勾到一定程度呢，自己可以这样大概比一下。那假设呢，我就需要这么长。那勾完这么长之后，大家注意把这个带子呢，把它这样捋平，不要让它这样扭起来啊。好，看到吗？这样捋平了。好，我们像这样啊，把它捋平。然后呢，我们找到对面中间的位置。好，这个位置呢，大家一定要找准了，不能偏了。我们可以怎么找呢？大家可以数一下啊，可以这样对应一下。好，那这样呢就齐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怎么做呢？这是我们的这个包带。大家一定要把它弄平。好，这样呢就平了，没有扭起来了。好，然后我们穿到对面呢，像刚才呀，穿到对面，勾出线，好，勾引拔针，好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穿到下一针里面，勾一个短针，好。那为了让这个包带呢看起来更结实呢，现在呢我们就顺着这个带子呢再往回勾一圈。短针，好，大家看到，啊，我们先在第一针里面勾短针，好，然后呢，第二针里面都是穿过半个辫子啊，就这样呢，一直勾，啊，每一个辫子里面呢，我们都勾一个短针，这样呢，一直呢。顺着这个纹路呢，一直勾勾到这里啊，我再来教大家该怎么勾。好，我这个包带呢，我已经勾到后面了，还差几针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勾出来呢，它就是这样一个效果。啊，这样呢，看起来呢，这个带子呢会结实一些。好，继续了，每一针里面一个短针。好，还差最后一针。好，勾完最后一针之后呢，我们呢，在这个呢是刚才这个一开始呢这个起立针的地方，引拔的地方是吧？那我们在下一针里面勾引拔针，你在下一针里面勾引拔针。好，再勾一个辫子，把线拉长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线呢把它剪断啊，剪断之后呢。再用我们的缝合针啊，用我们的这个缝合针，把这个线头呢，在这里面藏一下啊，藏一下。这个藏线头的方法呢，讲过很多次了啊。好，那这样呢，这个包带呢就勾好啊，就是这样的。好，这是呢这个中间这一款啊，这个杯子这个杯套呢，我就这样给大家全部讲完了啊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款。好，那我把这个拆掉了。这一款杯套呢，我们呢需要准备一点这个其他颜色的线啊，因为呢要勾这个带子绑蝴蝶结。哦，还要继续拆，把这个狗牙边呢也拆掉。它上面呢是没有花边的，就直接这样勾完了短针之后就可以了。那回到一开始的位置，好，现在讲这一款啊，我们勾完了一圈这个镂空花样之后，再勾两圈短针。好，勾完了两圈短针之后呢，我们上面没有花边，直接勾带子，怎么勾呢？好，我们立一个起立针，然后在立起立针的地方勾一个短针，
下一针呢也勾一个短针，好，然后再勾一个辫子针，把这个呢杯套呢反过来，反过来，好，我们呢再反过来，现在我们就在这两针上面呢不断的往返的重复编织啊，好，然后我们在第一针里面勾一个短针，好，都是挑两个辫子啊，然后在第二针里面勾一个短针，好，然后我们又勾个辫子，又把它反过来，好，然后呢又是两个短针。好，然后呢，又是一个辫子，又把它反过来。好，看到吗？它就是就是这样呢，不断的往返编织啊，不断的重复着勾，把这个带子呢一直勾到自己需要的长度，都是勾短针啊，每一行呢都是两个短针。那我们要记得的是呢，勾完了两个短针之后呢，一定要勾个辫子，再反过来呢继续勾。好，我这个包带呢已经勾的有这么长了啊。好，大家记得啊，我们这个最后呢要让这个钩针，就是我们这一款包带呢，最后你勾完之后，我们这样拿的时候，啊，这样拿的时候，要让我们的这个钩针回到右边啊，回到右边，不能是在这左边啊，这样呢才好勾。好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这样，是吧？我们这个包带呢也不能扭起来啊，要这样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，把这根线呢，我们把它绕下来啊，把它绕到钩针的下方。好，然后呢，把它跟对面呢要连接起来。我们呢在对面。好，当然呢也是找到中间的位置，是吧？我们要找到中间的位置啊，大家也要这样对齐，找到中间的位置。好，大概找到位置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包带这样放一下。好，好，现在我们怎么勾呢？大家注意，我们是这样了啊，钩针呢先穿过这个包带的第一针，好，再穿过对面的啊，中间的我们找的刚才找的那个位置。也是挑过两个辫子啊，好，我们勾引拔针带出线呢，直接带过后面线圈，好，然后呢，钩针呢穿过包带的这个第二针，好，对面的这个下一针，就刚才的这一针的旁边的这一针呢，穿过去，都是挑起了两个辫子啊，我们呢也是勾。引拔针啊，勾引拔针。好，这样呢，大家看，这样呢，我们这个包带呢就可以这样连起来了啊，就连起来了。好，勾完了引拔针之后呢，我们再勾一个辫子，再勾一个辫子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把线拉长，把线呢剪断。那又像平常一样的把这个线头剪断，然后呢，用缝合针呢把这个线头呢在里面这样啊，在里面这样藏起来。啊，藏起来。好，那这样呢，这个包带呢就勾完了。好，勾完了。好，那这一款杯套呢，因为它没有花边，所以我们勾了这样一个做了一个蝴蝶结的装饰。这个怎么勾呢？很简单，我们找出另一种颜色的线啊，在一头呢这样打个结。好，我们呢就是这样呢，不断的勾辫子针。就是这样呢，一直勾辫子针，大概呢要勾这个100到110个辫子针之间，啊，100到110个辫子针之间，好，就我们就是这样勾啊。假设呢，我这已经把这个勾好了，勾好了。那现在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用我们的这个缝合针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这样，好，从这一个洞里面穿进去，好，然后又这样压下去，好，这样来穿，
看到吗？我们是这样，这样来穿的。这个呢，不能把线穿破了啊，是穿到这个大洞里面。好，就一直这样穿。好，穿到这里之后呢，好，穿到这里之后啊，好，当然呢，我这里这个蝴蝶结呢，刚好系的是这个带子旁边。如果大家喜欢的，你可以呢，让这个蝴蝶结呢，对准这个中间啊，就是我像我这样对准中间啊，那就是刚才呢，从这里开始穿，从这个中间开始穿啊。好，穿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像平常一样呢，这样系个蝴蝶结。啊，系个蝴蝶结就可以了，啊，就可以了。好，这就是呢，啊，这一款这个杯套的勾法。好，现在呢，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一款第三款。好，同样的，我把这个呢拆掉。那这款杯套呢，它的这个花边呢是这个扇形的花边。然后呢，在旁边设计了这样一个啊提的袋子啊。好，我们呢也是回到起始位置。好，回到起始的位置。好，我们就是呢像这样。勾完了一圈的长针，再勾一圈短针之后，啊，我们就开始勾这个花边了。好，那像这样呢，勾完了一圈短针之后，我们就开始勾这个扇形的花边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立一个辫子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中间，好，这个时候大家注意看了，这个呢是我们的起立针，这个是我们起立针的地方。好，我们中间空两针。空这两针，在第三针里面，在这一针里面勾5个长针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五，好，勾了5个长针之后呢，我们中间呢又空两针，空掉一针，空掉两针，又在第三针里面勾短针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这样呢，它就形成了一个扇形的花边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又是啊，中间空两针，隔掉这两针，在第三针里面又是勾5个长针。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好，然后又空两针，一、二，在第三针里面勾短针，好，然后又是空两针，在第三针里面勾5个长针，就是这样的，不断的重复，把这一圈勾完。那它呢就会形成这样一个扇形的花边。好，又空两针，在第三针里面勾短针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它就是这样来勾的啊。大家呢就重复这种方法啊，一直呢把这一圈勾完，勾到最后，我们再来看怎么引拔结束，然后再勾这个带子。好，我最后的这样一个扇形花边呢勾好了。勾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要跟这边的这个引拔结束了啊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引拔在哪里引拔呢？好，这个呢是我们的第一个花边，那这个呢是我们一开始勾的一个短针。好，短针后面呢有一个这个引拔带出来的这一针啊，我们在这里面引拔。好，钩针穿进去，好，勾引拔针。好，这个花边呢我们就勾好了啊，就是这样的。好，那现在呢我们不用断线啊，直接勾带子。这个带子呢，也是勾这个短针，
那这个呢，就不用勾的那么长了。这样勾完了这个带子之后啊，自己可以这样比一下，看看自己呢喜欢多长的啊。好，假设我这样勾完了之后，我们一样的把这个带子呢把它这样捋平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在一开始就是这个是我们刚才引拔的地方，这个呢是我们一开始勾的一个短针。好，我们在这里面穿进去，勾引拔针。好，这个呢不太好拿，勾引拔针啊，穿过刚才的第一个短针，直接勾引拔针。好，勾完了引拔针之后呢，那这个我们也为了让这个带子呢看起来更结实啊，我们呢现在呢也要在这个带子上呢再走一圈，勾什么针呢？勾引拔针。我们像这样呢，好，拿着这个带子啊。看到吗？好，在这手上这样拿好，然后穿过第一个辫子针里面，勾引拔针，又穿过下一个辫子里面勾引拔针。好，就是这样来勾的，一直勾引拔针。我们就是这样勾啊，大家呢以这种方法看到吗？这样一直勾引拔针，这个带子呢看起来就会更结实一些。好，我们一直勾到这底下啊，勾到这底下，我再来教大家。我这个带子呢已经引拔到最后一针了，已经引拔到最后一针了。好，那这个洞呢是我们刚开始这个带子起始的地方。好，我们引拔完最后一针之后呢，我们钩针还是伸进这个洞里面。好。也是勾引拔针，好，然后我们呢再勾个辫子，同样的把这个线呢拉长剪断，啊，我们这个时候呢也可以把这个线剪断，剪断了之后呢，那也像平常一样呢，啊，把它带到里面，用缝合针呢，啊，在里面呢这样藏起来，啊，藏起来，那我们这个包带呢，啊，就勾完了，啊，就勾完了，这个杯套呢也勾完了，啊。好，那我这个迷你型的，这是迷你型的一个杯套，其实呢也很像这个一个小花篮啊，我们可以像这样的给自己家的宝贝呢勾一个小花篮也可以啊。